大家好，今天小编给大家罗列了世界最恐怖的十大电影，上次也出来了一期视频，好多小伙伴不满意，这不又给大家重新罗列了世界级的恐怖大片。如有不同意见，欢迎小伙伴在留言区留下您的神回复。恐怖是人类的另一种刺激，下面看看小编这十部电影有没有刺激到你。第十部，鬼影 Shelter。该片于2008年上映，该影片是泰国鬼影的翻拍版，惊悚效果不如原版，虽然不如泰国，但是也不差，取材也很不错，值得推荐。第九部，凶镜 Mirrors， 又名鬼镜。该片于2008年上映，本片取材了很多日本恐怖怪诞的创意，如裂口女和寂静岭，起源中镜子造成的表里世界，最后的结局同样是希望之后又绝望的迅速逆转。里面设定的情节给人感觉是非常和谐服帖的，此片技法一般，但创意上很不错，起码不落俗套。第八部，1408幻影凶剑，上映时间2007年，一部优秀相当不错的恐怖片，虽然规模不大，却制作精良，而且不像有些恐怖片让你观看的过程像是在受心理训练。第七部，恶夜丛林，又名女巫布莱尔，上映时间1999年，此片以 DV 拍摄的形式记录下一些恐怖现象，唯一不足的就是镜头摇摇晃晃的，看起来很不爽，不过还是很恐怖的。第六部，魔鬼克星，又名捉鬼敢死队，这部电影不算是很恐怖，属于一部喜剧恐怖片，恐怖成分还是有的。第五部，灵异第六感，上映时间1999年，灵异第六感是部相当精彩的电影，因为本片的屌度已经远远超越了鬼片的界限。第四部，咒怨，上映时间2004年，咒怨的惊吓程度让不少声称胆大的男性观众悚然，还被导演加入了美国式恐怖这种汤，中西合璧，不可小看。第三部，神鬼第六感，又名小岛惊魂，上映时间2001年，这是一部心理惊悚片，该片有望真正继承灵异第六感的衣钵，成为心理恐怖片浪潮中的顶尖佳作。第二部，午夜凶铃系列，上映第一部时间是1998年，该影片是一部系列电影，经典之作，够恐怖够刺激，喜欢恐怖电影的人错过这部系列都不好意思说自己喜欢看恐怖片。第一部，灵动鬼影实录，这部电影是恐怖的经典，它以一种纪录片形式所呈现出的真实恐怖体验让人颤抖，影片尽管方式有些非传统，但内心是一部鬼屋影片。以上是小编罗列出来的世界十大恐怖电影，你觉得过瘾刺激吗？如果有不同意见的，欢迎在评论区留下您觉得比较恐怖的电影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